好，今天台中的风还是蛮大的甚至大到把整排的鹰架给吹落。今天下午5点，五权路上面有一个正在改建的中央市场，外面的整排鹰架通通都被强风给吹落，结果还砸到了车辆。另外一名机车骑士呢，他只是站在路边，也被砸到手脚都受伤。驾驶开到一半，右侧整排鹰架突然整片垮了下来，前方白色轿车完全闪不掉，被当场砸中。从另外一个角度看，不只有白色轿车被波及，当时路边还站着一名机车骑士，整个人也被鹰架砸倒。由于鹰架有4层楼高，从高空看，倒塌后3线道的马路都被占据，大家都吓坏了。40分我入内底，嘿，嘣一下，我想奇怪，我就哪有啥物事？我遐前面甲看，哎呦 ，My God！ 消防到场发现有2人受困在鹰架下，其中被砸中的白色轿车车主后来自行脱困，人没有受伤，但另外一名机车骑士就没有这么幸运，右手受伤被送医治疗。行进中的应该是只有我一台汽车跟一台汽车了，他是有受伤的，没有办法反应。对啊，太临时了。鹰架倒塌地点是在台中五权和笃行路口，一旁的中央市场正在进行改建，但22号下午1点多，整片的鹰架突然被强风吹落。初步判断呢，因为这几天风很大，对啊，然后我们来看看除了风大，有其他因素。意外发生后，都发局已经请技师到场厘清，除了风大以外，鹰架有没有装设不良，厂商有没有责任？同样是强风酿成的灾情，台中高铁站内有一件。整片的玻璃门被强风吹破一个大洞，玻璃洒满地，工作人员到场赶紧清理。台中高铁说，意外发生在上午，通往捷运台铁的大门被强风吹破，还好这一件没有人受伤。记者吴良、赖文良、江志南台中报道。